5分钟就能让你暴减200斤，这样的好事你想要吗？今天旭哥就让你无痛无疤不节食，秒变心目中的男神女神。你要是觉得这是个天方夜谭，那就来江南皮革减肥机构见证奇迹的诞生吧。机构的科学家发现了一种远古吸脂虫，只要把这种虫子植入肥胖者的体内，它就可以快速的吸食脂肪，让胖子们无需运动和节食，就能跟 P 图似的立马苗条。500斤的黛比做完套餐后，不但身体好气质佳，俨然就是迷死人的大众女神，还成了机构的形象大使。看完宣传片的胖虎拉住黛比就是一顿追问，一直饱受肥胖之苦的他对广告中夸张的减肥效果半信半疑。黛比自然是一番忽悠，胖虎有点心动了，他来到等候区想竞技，对面沙发上坐着一个黑妹，这身材这下巴，胖虎的自信心瞬间就起来了，充分发挥单身狗的优势，有一搭没一搭的和黑妹闲聊，但显然黑妹对他没什么好感，几句话就把天给聊死了。这时身边的绿衣胖哥站了起来，原来他是今天